给嘞，吃坐。各位同心，我给您介绍一下哈，今天这个主讲就是刘立协。刘立协，伊是咱台湾竞赛啦，伊是加拿大魁北克的人。离咱家十二小时哦，迄个时期啊。啊，伊是伊真侪故事通讲啦，我简单讲就讲做。你即马你用个电脑迄个输入法吼，电脑发明是美国人嘛，伊输入是英语嘛，改做中语吼，中文吼，就是这个刘立杰。啊，若无伊吼，咱即马中文可能电脑化阁唔知当个当时啦。啊，过来就讲做，伊是咱台湾的菜王，台湾的农业的希望是看伊啦。咱即马菜一般家庭主的。起啊买吼，三百五十啦吼，迄拢无够成本啦，啊，迄个物件嘛无好啦，啊，伊个菜吼一百九十，啊，但是拢是迄个癌症的人在食，食健康的啦，吼，啊，希望咱阿公咱的菜会当大家若拢像安尼时阵，咱的农民会生活就会较好啦，吼，啊，我简单介绍到这，好，谢谢。谢谢阿王，大家好。我不会讲台语。我民国五十三年来台湾的时候了，你在外国人在讲台语的话会被赶走了。就是你们知道我不能讲台语嘛，所以等于是我不会讲台语，我要怪国民党。不要怪我自己的听了一点点。我去一个台湾小姐，那个南投积极，所以有名的出美女的地方，所以怎么娶她怎么找她是可以讲一个小时的故事了，所以今天不要讲这个了。那个阿湾讲的那个电脑的中文电脑，这个是1970，蛮早啊。那个时候呢，人家问我你在台湾做什么，我是卖电脑。所以他们大家说你的国语不好什么东西，我是台电的电，脑袋的脑。他说有这个东西吗？我说有，你看是多早，大家也不知道。我那个时候我是 HP， 你知道惠普公司 HP 开分公司的第一批人来，整个美国的 HP 也没有电脑，是叫他 controller 控制设备，它是仪器公司，所以有一个小型的，现在叫他电脑来控制设备，比如说要做个测验。要用个自动化，就是用这个 controller 这个机器。为什么我是跟那个总裁那边讲，我说你最好你现在进去台湾，因为将来你最大的市场就是大陆嘛，所以你先去台湾，我帮你的忙。他当着我的老师，以前在美国学校研究所，所以我说为什么我要选你，因为中国台湾呢，不管是哪里的，需要中文。大型的电脑不可能发展中文，需要一个很活动、很容易改一个机器，才可以有中文电脑，对不对？很简单的事情。所以一来台湾，我去研究哪里有研究中文。台大电机系了，那个中央研究院呢，那个军方啊，那个交大了，清华什么了，五个地方。左边是朝右边，右边朝左边，上面是朝西，是上面朝上，都是一样的，都没什么突破。没什么突破的原因，因为他们看中文字是一个字。我说台湾的要做一个突破的话，
你有一个打字机，就是电脑的打字机的输入的，你有32000个字的话是不得了，是不可能的。所以我的观念是说，中文字是一图画，要画，不要打字，要画，等于电脑要画，就是知道它的图形在哪里就来画出来，这个是个突破。一个礼拜以后，中文电脑都出来了。我有设备嘛，可是这个设备是画图，不是打字，是在荣总，我卖给荣总的，来做那个心电图的，心脏的那个自动的，来画那个心脏的图。哇，那个设备是用那个画心脏，我用写中文字，所以完全不一样。结果，我们跟美国大使馆安排一个展览嘛，宣布我们有中文电脑。啊，我们请院长，就是蒋经国嘛。啊，蒋经国来看，他不相信有中文，所以他不相信，他先开会。那个时候政府在做一个大的电脑，就是那个初级处的电脑，一个 IBM 大型的。他叫那些团体那边来开会，他们说不可能，这个是假的，技术不够好，不能进步到这个程度。所以我记得蒋经国一来看，他是从院里前来看，你们这边没有见过蒋经国，对不对？可是有看过嘛？他是像一个猴子，他走的时候了，他过来。后面他哪一批人呢、啊？因为你看他是猴子，啊，像不像？他说这个是什么？他说这个是什么？我说中文电脑。他说里面没有一个猴子吗？他以为是假的，这个机器假的。我说不是假的，我就表现是真的。结果他后面那一批人都被杀掉，换人。他说这种人换人，你们都不行。到现在为止，那些人还没有死，都是我的敌人。所以不要得罪台湾人，他会记得一辈子。好，开始讲我的题目了。对不起，我这个是我的水。台湾到底了。你们看这个肚子，这个都是啤酒肚。因为我是魁北克最北部，我的生活来台湾以前呢、啊、1年6个月没有零上的温度，都是零下，半夜都是40度，零下40度。我们也去外面打猎，我们去外面的搭帐篷都没有问题，习惯了。一来台湾，我说我跑错地方了，怎么热？所以一开始喝啤酒就是这样来的，要凉一点嘛，不然的话会死掉。所以这个习惯都有了。好，那个我对台湾的将来的，我很乐观，非常乐观。很多人看现在的情况的觉得悲观嘛。为什么我乐观？要回去那个日本的时代的时候，日本时代的时候了，日本人那边是日本土地嘛，对不对？日本的看台湾是日本的农场，你们都知道这个事情。他们就要发展台湾的农业。其他的，比如说，为什么台湾大学对农业是这么强？就是日本人要他发展这个路。好，其他的不重要嘛。可是第一是农业，所以我也听说了，日本人做到一个程度发展农业了。一个水稻从北部拿水稻中部南部，你们有没有听说这个？
跟罗马人一样，水水下去下去，从北部水多的地方到缺水的地方，可是农业最最多的中部，那个彰化县的林，就是那些地方，大都发展。国民党来了以后呢，就是因为军方的关系，他们有他们的困难，那个农业都是开始慢慢的不发展。我民国五十三年来的时候呢，台湾的那个经济 GDP 啊，68%就是靠那个农业，国家的生产率啊，68%是农业。那个时候我很觉得奇怪，台湾特别漂亮，没有一块地没有种，到处都种，有一个地方就是种，看不到野草。你们大概，我现在72岁嘛，有的这边应该记得嘛，有慢慢退。你看，从68%到现在1.9%，下得很厉害。好，所以这个不是说农业的产量这么少，没有减少多少。就是工业发展嘛，这个那个比率就不对嘛。可是我是说，为什么在40年以内，农业也没有发展？应该用很多别的这种话，可是都没有。所以，台湾的农业的落在后面。我现在就在三芝，我天天哭。我看邻居呢，所有的邻居，我是代表一个农场一家地，我看那些邻居呢，都是70几岁的老爸爸老妈妈，也种的不多。我白天呢，我去三芝市场那边呢，看不到一个漂亮的美女，都是老太太，因为美女就去台北上班嘛。他们不要做农业，不要做农业的什么原因？赚不了什么钱啊！所以现在我从我一个环保的角度来去收垃圾、收喷，我讲喷嘛，厨余嘛，喷比较好讲，去收喷，开始堆肥喷。堆肥了3年多，以后发现那个肥料是不得了，特别好，特别好呢，好到一个程度啊！我说这个应该是台湾的将来的，要恢复到日本的时代的时候，要当做农业，台湾的农业要当做最重要的一个行业。因为只有台湾有这个条件，所以这个今天我就是要讲，可以讲2个小时，我可以讲5个小时，我的心里面都很相信这个。好，我要慢慢来，能不能关那些灯？你我要看你颜色漂亮。OK， 这边关。OK， 好就可以了。好，要试试看。什么菜？白菜类。哎，你们不要丢脸了，一个加拿大人叫你们台湾的有名的菜的什么名字？不要丢脸了。小白菜。怕不怕虫？
很怕虫，怕虫的不得了。这个一个你下种子，种子就是晚上出来了，早上你看到你的小，你的小苗小小的出来，白天那个小虫不要在外面，它不要被那个鸟吃嘛，所以它藏起来，第二天早上你出来就不见了，不知道它在哪里，半夜被吃掉。你放一个小苗，还不就几公分高了，第二天呢一半都不见，第三天都不见，都被吃光。麻雀，好，这个小白菜长了17天，它的高度差不多这么高，一个洞都没有。17天，这个17天。一个洞都没有，不是奇怪的事情吗？所以我就是讲他的故事。我用我的，我们讲喷配，我的喷的肥料，用很多。第一次，凡土，我去阳美买那个有机苗，那个，这个它的名字叫什么？他的真名是什么？东京白，因为是日本人带到台湾来。可是日本那个台湾的农夫的东京呢，他们没有读书的东京在哪里啊？都管他嘛，他叫他日本白啊。所以日本的时代的时候，农夫叫他日本白啊。以后1919以后的大陆的人来，外省人呢、啊？很喜欢吃日本白，可是不喜欢日本人打仗嘛，叫他小白菜。好，所以我去买小白菜，东京白，种了。第二天我去看呢，小叶子，5个小叶子了，一个洞，就是虫来了嘛。我就不高兴，可是没有有啥办法。我不要撒农药啊，我就不管它，继续浇水。好，过一个礼拜，新的叶子，也就差不多10公分高。旧叶子小小的5个就不见了，都被吃光。可是奇怪的事情是，新的叶子一个洞都没有。你们不会觉得奇怪啊？那是真的奇怪啊！那小虫不吃它会死啊！明明都没有吃，怎么没有动啊？没有被咬的，等于他们都死了。所以我叫台大的农化系、农业系的5、6个博士来，我说你们给我说明现在发生什么事情。他们都是跟我一样抓抓头，不知道，没有看过。专家博士了，他们也有叫别的博士来帮忙，谁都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这样嘛。好，长到17天，漂亮极的啊，你都想吃在哪边生的吃嘛。18天，一个洞，第18天，白菜累了，第18天虫就来了。还不是奇怪吗？叫那些博士来说，哎，为什么17天都没有？为什么第18天有啊？他们也一样，抓抓头，不知道。我说你们算，这边有没有农业博士？没有啊，没有。我爱骂，我骂那些台湾农业博士什么都不懂，都是动化学嘛，都动农药嘛。可是对那个大自然的，像我讲那些都外行的，因为他们不摸，我自己是摸啊，所以他们不了解。以后他们走了以后，我去检讨，我就是去看，仔细的看啊，我发现了
洞啊，那个一个洞一个洞，不是新的叶子，新的叶子还是没有虫，就是老叶子外面的。等于说那些叶子已经有16天嘛，是17天。等于是说白菜类17天的叶子是算老，老了没有抵抗力。所以我的结论是说菜也有抵抗力，是我个人的判断，不是那些博士了。我不相信那个菜会有抵抗力，跟我们的身体一样。可是我说没有办法，就是抵抗力嘛。所以我开始，那个时候我开始相信菜有抵抗力。为什么什么，慢慢就研究，慢慢看一看嘛。好了，继续研究干小白菜。那一天呢，我在角落那边呢，我有5-6个没有收成，其他都从一来马上收成就卖。那个时候是量最大，也最新鲜，没有还没有老，开始老，所以味道最好的，也没有虫，好，所以好卖嘛。好，另外一个我就留下来尝一尝，尝一尝，发现奇怪的事情，它有那一个菜的叶子是轮的长，对不对？怎样长啊？所以今天他给小虫吃这个。所以晚上毛毛虫吃它，毛毛虫半夜去哪里？白天去哪里？不要被鸟吃，它进去土里面。它在那边做什么？睡觉以外，它就大号。小虫的大号非常营养，所以它这边第二天它出来，小白菜给它另外一个叶子啊，你吃嘛。你下肥料，你吃，你下肥料，你吃，你下肥料，你吃，你下，四位都下肥料。小白菜长的目的是什么？是不是给我们吃？不是了，小白菜长的，它的目的是下一代，跟我们一样的。我有2个小孩，他们要生种子，生种子的那个需要的那个维他命的能源，那个肥料比那个生叶子的多得多，所以他先生叶子，以后他用叶子喂那个小妈妈，喂小虫，小虫给他下肥料，是对自己下肥料，不是一个天堂吗？大自然很厉害。好，我在考你们呢。什么菜？青藏菜，漂亮不漂亮？非常非常怕虫，它也一样。这个也是17天，白菜类都是17天，都没有虫。偶尔我会看到，比如说这个，你们看这个了。小白菜在中，金江菜在中间，它的叶子碰旁边，那边碰旁边，那边碰旁边。偶尔我会看到一个金江菜中间呢，生下来没有叶子，都是一根黄黄的，前尾嘛，都被吃光光的。可是旁边它碰的一个虫都没有，不是奇怪啊？等于它这个没有抵抗力。虫子知道就来吃。你们有没有看过那个 Discovery 看电视呢？ Discovery 或是那个 National Geographic 看那个美洲的狮子，狮子在一群牛的后面慢慢跑，不急嘛，慢慢跑，慢慢跑，群牛都跑嘛，跟着他跑嘛。忽然有一头牛都往后面嘛，跑不动嘛。跑不动的什么原因？他生病嘛。别的牛健康，他这个生病，狮子都是把它吃掉。所以专家说，这个是最那个哪一群牛是最健康的事情。生病的牛会被吃掉，不要传染给别的牛。
我们的菜也是一样，完全一样。如果我有一个青江菜或者任一个菜，什么原因，比如说我们是用苗来种，苗的根的受伤，它开始吃的时候它不健康，很勉强的长了，勉强的长一直没有办法健康起来，虫把它淘汰掉，不要影响旁边别的虫别的菜，大自然啊，大的考试什么菜也是白菜，又丢脸又丢脸，我阿伯会也白，我阿伯也是怕虫，这个有瓦萨比的味道，瓦萨比的味道很强，那个什么木，那个什么芥末，芥末的味道很强，所以我要吃，现在我要吃最好的菜，我叫我的阿妈，南投人嘛，她很会煮菜，煮鲜猪肉，所以她去山镇买黑猪的肉，有煮一个鲜猪肉的一个盘子，给我拿一块鲜猪肉，鲜猪肉包在那个荷叶白的叶子里面，吃我的三明治，哇，一起棒！你们没有吃的一个什么都没有吃，不得了啊，不得了啊，有最好的啊，他是也是一样，你们。对我的国语有没有听不懂的，我也没有办法听不懂，什么东西很难不难种，有机番茄非常难种，我要教你们，我要教你们现在台湾的有机番茄怎么种，tomato 对 tomato 你看你看多大多漂亮啊，这么大，红红的，好吃的很。对，好，你们现在去101楼下那个 Jason Supermarket 订好的那边，你们买一个这样大的一个 tomato 啊，差不多90块、100块一个，邮寄，也总是不够，都被卖光。是什么原因？为什么这么贵？没有，没有农药，所以他们要种的，我看过，我去过。如果有个农夫要种有机 tomato， 要投资很大。他的农地，如果他有一分地的话，300平嘛，他就是带一片水泥，整片农场搭水泥。打水泥的原因是什么原因？就是有机 tomato 最怕一个细菌从那个土进去，有进去第二天呢，整个 tomato 都臭也烂掉，所以他们不要这个细菌进来，所以要把他们的种的 tomato 的离那个土地越远越好，不要让它进来，所以他们先打这个水泥。水泥的上面搭一个棚，密密的，非常密，三个门。打开第一个门，他们拿给你一个杀那个苍蝇的一个什么什么一个棒子嘛，有一个钟在那边，5分钟，你要在5分钟里面找一找有没有什么东西，果蝇。tomato 最怕果蝇，母果蝇的。是肚子下面一个针，以后它飞的时候碰到 tomato 先定下单就弹回去了，所以它差不多它不碰那个 tomato 的时间呢，没有1秒的1/10的时间，所以它不怕农药，你下多少农药没有用啊，它不碰它，可是 tomato 里面有蛆有蛋，单片蛆小小白白的很漂亮，就烂掉嘛。所以
他们进去一个门，找找，五分钟以后电铃咚，你开另外一个门，你关门，再来五分钟找一找，找一找，找一找，保证不要有一个进去，有一个进去了，整个那个一分地的全部完了，那他会下单嘛，会有几万个嘛，就完了。好，所以这个是为了国营。好，另外一个是土地了，他们在那个水泥上面用那个红砖的站的放三个的上面放一个花盆，那个塑胶花盆呢，跟这个桌子差不多大了。以后加有机肥、有机土，以后种那个番茄，以后每一个礼拜一次，下面都消毒了，不要碰那个番茄，因为是有机嘛，可是要消毒，不要有那个细菌进来。难怪你一个卖的100块嘛，拖着大马。好，我是种在白沙湾那边，我的农场，我的家在白沙湾，我的家的前面是白沙湾的沙子，我拿很多有机肥种在沙子里面。邻居说这个老外神经病了，哪里白沙湾可以种菜？可是我有肥料很多，啊，我种100克，就是这个品种呢，这个是从台南改良场的发展出来的。过一快两个月以后呢，已经到了6月份呢，那个开始有3个红的，漂亮的这样。我拿进来家里，我切，即使是鸡皮疙瘩，我切第二个，切第三个，100%油虫，里面都是白白的小虫，等于是收成第一次3个100%油虫。我说完蛋了。他们大家说不能在外面种嘛，他们大家对我是浪费我的时间，反正已经开始继续浇水嘛，浇水很简单。过两天我有10个番茄，漂亮大的，切8个有虫，2个没有虫，啊，我有的吃，没有的卖，可是有的吃。再过两天，第六天我有10个，我有30个番茄，我带到家里，都是很早嘛，5点、4点半、5点了，啊，被太太骂，因为那个切菜板嘛，咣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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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切了30个漂亮的番茄，桌子的旁边都是番茄掉在地板上面，我不相信，我切到第30个才知道，一个蛆都没有。不是奇怪吗？啊，所以我的第一个问题是，为什么头3个没有抵抗力？这个是抵抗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没有抵抗力？一样的太阳，一样的土，一样的农夫，一样的水，都一样。是什么原因？为什么头3个没有？想不通吗？很简单的事情啊，跟我们的身体完全一样。没有被定以前，他不知道我白沙湾有果蝇这个虫，他不知道啊。所以他被定以后呢，他上网路，告诉他所有的同样的番茄，哎，各位各位，这边有那个果蝇，你们开始抵抗，一个味道。好，我讲这个研究，在日本的 Kyoto 大学，Kyoto 是东京都大学，2个日本的博士，农业博士，很佩服日本人的博士，他们摸，啊。他们呢研究了8年，就是研究这个。他们在一个伯利的 house
就是种那个绿豆，绿豆长得非常好，快嘛，很容易做研究，长得健康的，里面有一大堆设备可以量环境什么什么什么了，他们放一个毛毛虫，毛毛虫开始吃叶子，它开始吃两个小时以内，在 house 里面有个新的味道，本来没有，分析这个味道，它的构造属于女孩子喷香水的那个构造，非常精。继续研究的，发现在外面，种在外面，这个味道的两个公里以内，设备还可以量得出来，非常精。换了12个不同的虫，有12个不同的味道。毛毛虫有毛毛虫的味道，蚜虫有蚜虫的味道，都是这样。所以他们的结论是说，那个绿豆这个小菜，它认得出来它的环境所有的虫，来什么虫出什么味道。继续研究这个味道，发现呢，味道出来2个小时以内。2个公里以内，所有的同一类的绿豆的叶子，每一个叶子出一个汗，一个膜。这个膜对这个虫是个毒药，它就不吃，就是它的抵抗力。有道理啊，再不能抵抗的话，我们现在全世界都没有菜。没有菜，没有动物，没有动物，没有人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为了维持他的生态，他的存在，帮助整个世界的，他要抵抗，他就抵抗嘛。他也知道怎么抵抗，所以那个 tomato 也是这样啊。他就是哇，知道有果蝇，好，他出个味道。所以，所有我那边100克的 tomato， 他们就马上开始抵抗。过两天，只有两个来得及抵抗，另外8个来不及，因为那2克的抵抗力比较强，来得及了。再过两天，100%，一整年都没有被叮了。怎么抵抗？菜聪明不聪明？聪明啊，当然聪明啊。所以我不懂为什么佛教的吃素不吃肉，因为他说肉是聪明的动物啊。你不要吃嘛，因为菜也是聪明啊。好，有一天，这个事情发现差不多1个月以后了，啊。8月份熬热的时候了，我在休息中，一个车子下来，到我的农场，一对夫妻下来，那个男的来找我，刘老师，你的番茄在哪里？我说对不起，你自己去看嘛，在那边呢。所以他回来，他有3个漂亮。他说刘老师，我是新疆人，我就开始发抖了。每次政府来找我们是找麻烦，不是帮忙。农委会，台南改良厂的厂长黄山内，哦，我是老大，我自己加拿大人，做农业没有做几个月，已经知道他的大名。他是有名的，他是台湾的番茄农业的致富 Godfather。我说老大到这边来干嘛？我马上进去我的冰库那边拿一箱啤酒，我们慢慢喝，慢慢聊。为什么你来？他说你看这个番茄是我的 baby， 他用英文的 baby， 他生的嘛。他说我们在台南改良场研究了20年才出来这个品种。番茄需要凉的天气，不凉不开花。所以他说台湾的平地
六七八九月份的平地太热，太热了番茄不开花。他说我们有发展有研究这个品种，就是现在很流行在台湾，因为这个关系它可以开花。重要的两个缺点，大哥你们看那个一个番茄，它长的是一节一节一节，你看那个一个叶子，那个可能没可以看到近一点，这边一节，这边一节，这边一节一节，有在那个一节的头开一个花，花就变成番茄的。但是我们这个品种开了三节以后，一二三，它不开花，都要拔掉重新种。他说我这个番茄，这三个番茄，两个是从第十七节，一个是从第十八节来的，你怎么做？我说我怎么知道番茄都是这样的 啊？他说我另外一个问题是说我们的出来的番茄很轻，里面很多空气，所以你切的时候很多水出来，以后在空气里面的生几个种子，种子很多个是小小的，不发芽，零发芽，要用化学处理才可以发芽。所以他用一个刀片，他都切我大的番茄，以后倒过来，碎不出来，里面满满的没有空气，都是前尾嘛，把水收进来嘛。因为他要拿一个种子出来，胖胖嘟嘟的，他说这个种子100%发芽，不要化学处理。以后他点点头，我说干嘛？他说我知道。我说你知道什么？为什么没有被叮啊？我说为什么？他说皮厚六倍，这番茄的皮厚六倍，一个铁皮嘛，所以那个果蝇一来叮的话就断掉就不来了，就是简单的事情啊，叮不进去嘛，就为什么要来啊？就是这样。他第二天他会去台南，他去研究，他说抱歉抱歉，不是六倍，是厚七倍。所以你看大自然，他围到出来，他们马上有一个马上可以长这么多这么厚的皮，大部分来不及了，再过两天等于四天，从闻到这个味道到可以长八倍七倍 的皮都来得及了。不是大自然很厉害吗？什么东西这个你们知道了台湾能不能吃？你们铁做的跟农药最多了，在中部南部了大量的种，他们用那个一个针头，大的针头里面放农药，以后打针，现在他们用自动化一个马达，不头那边须开始出来的时候没有变甜的，就给它进去，你从外面下没有用，因为它被包起来嘛，他们会进去里面。我就是在海边，再说我的家前面是白沙湾，所以我第一个种就是番茄。太太中秋节要吃玉米番茄，我的太太是老板呢，下命令我就做嘛，所以我种了300棵，一排一排一排，长了差不多1公尺高。台风来，这个方向就全部倒下去了。倒下去，我把它扶起来，差不多60度，加加土，它继续长。再长，差不多10公分，台风又来了，另外一个方向，嘣，倒在另外一个方向，又把它扶起来，又加土，都活的。到了比我高一点点，有一天早上啊，
我们看着全部开花，你们的那个玉米是开花很长的，白色的，哎，多小小小的花。啊，我有一个学徒在那边帮我的忙，来学习嘛，他是学有机嘛，没有摸过，所以他来找那边摸。他说：“老师，老师，他的名字叫艾敏说：“老师，老师，我们今年的那个玉米会非常多，非常好。因为现在今天没有下雨，花开的，以后呢有风，所以会授粉会非常好。最怕是下雨嘛，不授粉嘛。好，我说恭喜恭喜，继续浇水了。好，第二天24个小时，他来找我。”早上4:30，老师老师，吃不到玉米了。我们去看那个花都变黑，所有的花都变黑。发生什么事情？这边有没有农夫？有农夫也知道台风来的话，以后一定是有蚜虫来了，跟天气有关的。蚜虫来了，来了20万只。我都有算，所以把所有的花都盖住嘛，所以好像是神盖飞色了。所以艾敏跟我说：“老师，老师，我们马上去做那个，我们马上去做那个辣椒水，因为有机农业的平常是用辣椒水来撒稀释的来喷呢。”他说：“这个那个虫觉得痒，他就走了。”啊，是台湾人多有机农场用来浇水。我说阿明呐，我们要去做，他说不要喷玉米。他说干嘛？我说晚上给你洗澡。他说老师，为什么我要用那个来浇水来洗澡？我不会啊，我也会养。我说你这个家伙，你给你的玉米洗澡，可是自己不要洗澡，不公平。我要教他一个事情，我们做有机，我们要照顾我们的菜，照顾跟我们的小孩子一样好，不要欺负他，等于不要下农药，也不要很多方法，不要连那个辣椒水都不要。我说再说还没呢，你什么时候看到那个蚜虫第一次？他说昨天呢。我说玉米看了多久？几百万年。谁懂蚜虫？是你或是他？一天或是100万年的经验。我说你等等看，他会处理。好，他说好，浇水啊。再过24个小时，老师老师，吃得到玉米了。我们去看，花又变白的，等于蚜虫不见嘛。发生什么事情？为什么不见？瓢虫来了。瓢虫专门吃蚜虫，不吃别的。所以我马上教外面的是哪一排，一排的玉米，算一算，因为瓢虫可以看到我们小金龟是橘黄色了，啊，差不多这么大。我说你算一算一排，每一个头有几个？我也算了个一排，最少一个玉米头。12只，最多25。我们说来了，平均起来一个头15只嘛。我有300个，300乘15的话，4500嘛。我们说来了5000个瓢虫，一个瓢虫一天吃多少蚜虫？40跟5000多少？20万。所以第一天开花很漂亮。第二天来了20万只蚜虫，第三天来了5000个瓢虫，第四天没有蚜虫，没有瓢虫，都解决了，都瓢虫回家了。结果一个多月以后呢，我收成玉米，每一颗玉米出来，每一颗玉米3个玉米3根。一个大，一个中，一个小，小的做玉米笋嘛。
你们种玉米有没有看过三个？很少。可是我300个，每一个都是三个，是什么意思？授粉非常好，该生都生嘛。为什么授粉这么好？好，我就想通了。瓢虫啊，随时都可以飞过来，半夜早上什么都可以了。所以我的芽虫来，玉米没有马上出味道，高松瓢虫过来，他等了一天。一天你累了，芽虫在上面呢开 party， 一大堆20万只嘛，都开 party 搞来搞去，跑来跑去，把那个花粉叫它下来嘛。下面的时候这个授粉够了。一天够了，所以玉米说：“哎，现在，你走了，我给你处理好了，我叫标总，谢谢你帮忙。”所以你看大自然厉害，连凭那个蚜虫叫他来帮忙，可能是他有叫蚜虫来，不知道，反正蚜虫就来了。好，我们休息10分钟嘛，因为我要讲告诉你们为什么变成这样。还好到现在没有太多人睡觉了。